USB 桌面电风扇，随时随地享受清凉。90度至180度风向轻松调节，超强耐磨 POM， 支持 USB 充电。内置1200毫安可充电池，续航长达2至4小时。3档风速可调节，1档睡眠风，2档自然风，3档强劲风，感受惬意凉风。冰川白、深海蓝2色可选。